今天我爸过大寿，你可要好好表现啊。放心吧，我绝对让我大哥呀倍儿有面子。你叫谁大哥呢？你爸呀。你有病吧，一会儿见了我爸可不许胡说，听到没有？知道了，走吧。哎呦我的妈。今天是您大寿，我们过来给您过大寿。我还给你抱了个大西瓜。乐就乐嘛，得什么东西啊。爸，我抱这个大西瓜是有寓意的。什么寓意啊？希望您以后啊跟西瓜一样瓜。你什么破寓意啊，我看你才瓜。爸爸的心里不灵啊。来爸接着。哎爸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没事，瓜娃子买的这西瓜还挺准的。什么买的呀？路过坟卷子偷的。坟卷子偷去。爸，爸，我记得您好像是2001年出生的，对吧？你滚一边去吧！2001年我爸才22呀。我说的是1901年。你快别放屁了吧，那不成老妖精了？哎爸，不你今天你今天到底多大呀、啊、有40米。我今年69了。哦，原来是个老六啊。你滚蛋吧，你才老六呢。爸您先坐，我给您祝寿，请坐。爸，祝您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身体健康，事事如意。好好好，谢谢我的好闺女。喂，这就完了？不，你也太糊弄了吧！他是你亲爹吗？这，那你来两句。来，听好了啊！今天是咱爸的这个大寿啊，我要。兄弟嘛，那滚一边去，来点实在的行不行？有，爸，我也没啥钱，我这儿呀还有半根火腿肠，全当孝敬您了。也是，结婚心意万灵了。多好，这不是咱家狗吃剩下的那半根吗？我不是怕浪费吧，我就拿过来了，让咱爸补充补充营养。何有理，你诚心的吧？闺女别生气，她是一片好心，只是方法不对，我不生气。你看咱爸多深明大义，你呀、一天就没个正形。爸，我看这个信封啊有点尴尬，要不这样，我给您唱一首生日快乐歌，怎么样？是呢，啊，来，好好唱，不然我笑死。放心吧，祝你呀生日快乐，祝你呀生日快乐，祝你。闭嘴吧，您没完了是吧？你要气死我爸呀！爸，您没事吧？我还没唱完呢。祝你呀！我爸怎么摊上你这么个虎姑爷？
再跟你过下去，我爸迟早要被你气死。走，跟我走，离婚，立刻就离。干嘛呀？干嘛呀？干嘛呀？不要离，不要离。